是来准备要修复我们的 Spectrum Analyzer 14404B。这一台我上次已经换过萤幕了，所以现在萤幕已经可以很清楚的显示这些频谱的讯息，但是呢，这一台因为已经使用过久，所以它的 RTC 电池已经完全没有用了。所以我这次呢，从网络上买了2颗 RTC 电池，准备来做一个更换。待会呢，我们就先把这个频谱呢，把它给拆解，然后给各位看一下如何去更换 RTC 电池。希望这次 RTC 电池更换完以后呢，这个频谱就可以自动做完校正。来，我们先把电关掉。好，我们现在开始来拆。首先把它放在我们的工作台上。这是上次买了 ProKey 的工具箱。太久没用了，所以这已经把它锁紧来。OK， 我们待会用这个软垫将所有的螺丝把它放在这上面，以免搞混。OK， 这上次还有一些没有把它装完的，所以这次呢，一定要把它给完全的装上。我们开始拆螺丝。大的螺丝绝对不会搞错，它又长。好，20个摆着。这时候有上次拆卸的经验，所以这次应该速度会比较快。我们先把它放在这里。好，接着我们把这套筒拿来反转过来。OK。好，倒过来就可以这样。这筒子给摆好，接着我们再把它立起来。好，那这次呢，上次我们有拆卸这个萤幕的经验，那所以说我们这次呢，要把这个盖子要先卸下来。这个就不对了，把这个接头放上面。这个好，吸，这应该是数量最多的，我把它放到这里。这次我们装回去的时候呢，就要一个一个把螺丝检查正确了。有了上次的经验，哇！
这次因为只是拆这个壳，所以不是拆面板。那如果要拆面板的话呢，我们这底下呢还有另外一个螺丝，这里还有2个螺丝要锁起来，所以我们这次呢就不拆这2颗螺丝了。这个壳呢，看起来应该是已经可以。好，我们现在把这个外壳已经把它给旋出来了。RTC 在这个地方，所以呢，我们要把这个 Power 模组把它给移开，还要轻一点，因为这个机器已经年纪很大了，所以我们要特别小心。这个印象中，这里是要把它旋开来的。我们这次就尝试着不要，先把这根拉开，卸下来。我们这次就小心的。我上次是有把萤幕给拆下来，所以这个电源模组是比较好拉下来。所以看来如果要往上抽，我萤幕还是得拆下来，好吧？既然如此，我们还是把萤幕给它给卸下来好了。要不然，就变成侧着。所以看来这里有一颗螺丝，应该是要锁长一点。好，我要把萤幕给卸下来，这边这2颗螺丝也是要卸下来的。就拆这一边，这是拆这边，上次是拆另外一边。好，我们先把萤幕模组给拆下来。好，上次已经大致清理过了，虽然里面还有一些脏东西，但是我们这次就不清洗它了，检查一下好了。好，先不要动它，我们这次就直接。我操！看来是上次有点戳到它了。啊，这块是 RTC。好 ，RTC 在这里这块板子上面。看来我们是要先，下一次呢，我们先把电源模组给装了，再来装 RTC。那我们已经把 RTC 的拆下来了。这 RTC 有卡榫，所以呢，我们就很容易的就把它给卡上去了。紧张啊！然后我们现在开始要把它复原了，这边没什么问题。把工具放好来，免得到时候找不到。养成好习惯。这旧的 RTC 我们就把它摆进去。好，我们先把这 Power Module 先给它装回去。以上次的经验呢，来拍断式。好，
个终于插进去了，终于插进去了啊！终于插进去了。啊，终于找到角度插进去了啊！那我们先来装这个比较重要的。OK， 这个方向，千万要小心。好，这个倒是比较好处理的。接着这一边也是比较好处理的，但是这台仪器太贵了，所以我们每一动都要小心，每一个步骤都要小心，免得。好，我们现在先把它装回去，这个，好吧，先把它卡好。它的方向是这样，先把每一片板子的卡钩给它给对到，然后再把它按回去就可以了。一片一片的把它给它塞好了以后，没问题了。这时候，好，我们先把萤幕给装了回去，待会嘞，先来开个电试试看。好，这个地方可以先不锁。那我们现在开个电吧。希望有好事发生。哦，电源有上去，基本上呢就没什么问题了。OK， 好，现在系统基本上呢已经有电了。我们先来看一下 System， 先来调一下时间。说实在的，这个时间来 Data Format Set Time Set Day Format Set Time。Month， 那今天几号嘞？12/6。Set time。好，先关掉。这上次不小心再开一下。OK， 2025 April
26号，就今天了。OK， 好 ，RTC 现在看起来会 OK 了。我们现在先关掉，把那个盖子给它装起来。好，这时候呢，我们还是一样，小心翼翼，小心翼翼，先把前面。两个螺丝倒是上次有锁过，好像应该不是属于长的。现在锁这底下这两个。好嘞，这一幕很脆弱，要小心点。锁这个盖板也是一个学问啊，所以我们也是慢慢来，把螺丝给凑齐了再弄。勉强不得，勉强不得。好嘞，再锁这个。这 B 是 screw， 1公分长的 screw。B 和 F 都是平头，还有 G 都是 M3， 10 mm。B、F、G 我们先把平头的跟它锁。不建议锁的。因为它比较卡，我们就不要去管它，先不要锁它。EFG BFG 总共有7颗平头的。好，1、2、3、4，这里有4颗。好，我们再把它锁上去了。这还是一样，行，把侧边的先不要锁得太紧，先把螺丝给锁上去。再锁上去。1、2、3、4，1、2、3、4那颗就算了。哦，但是这看来这上面都有点歪掉，不行啊，这样子的话。我们这个就不锁了，不纠结。啊，看这个，好，只要把盖板放回去，注意下面，也蛮容易。旁边，对哦，
多，好 ，OK， 好，那我们现在离境，把电源，把最后的给它装上，我们接着再换。我们对角锁螺丝啊，这个对角锁螺丝。终于完成了。停止录像。好，我们来开始。现在已经把它组装完成了，我们现在要开始进行我们最重要的一个步骤，就是要做一个校正的动作。这次去一趟彼岸，不收好，永远都是乱丢。好，没有。是的，有一个已经装在我的，有个已经装在讯号产生器上面了。那这个是上次已经打开来使用的一个接头。我们找一经过了多次的 alignment 后，发现这一台呢还是无法完成 alignment 的动作，有一些 level 呢基本上都是不正确的哦。比如说，我现在把它的 amplitude reference out 打开来了，那频率在50 MHz，这一点的应该是在负20 dBm， 那很明显的。这个 reference level 都不对，那上下移动一下 reference level， 你会发现这个 reference level 基本上就回来了。然后 span 在不同的 span 底下，它可能也会有错误的结果。好，那不管了 ，anyway， 还是很高兴这台伴随了我10多年的一台频谱分析仪，终于也给我将萤幕给更换 ，RTC 也更换好。那剩下的 alignment 的问题嘞，后面我们再持续的从网络上搜寻，看有没有什么解法，然后需要修理哪些地方。那也欢迎各位给点意见，然后看如何修复这个 alignment 的问题。然后另外也希望各位收看这影片的人能够点阅、按赞，然后开启小铃铛。后面我们有更多的 RF 的要来跟各位介绍的，谢谢，拜拜。